上尾啊，大感官要为大家介绍咱东港东龙宫王府文府千岁，因庙的记载是山西的地府。这段要为大家介绍文府千岁，佫有一个可能是浙江一个大神，人讲尊称文太保、文元帅。甲东龙宫有分享关系的庙宇，也相信这个传说。不过，有一挂东龙宫无关，伫供奉文王爷的庙宇，传说就不同。这差距真可能因为地方上的不同，亲像彰化县陕西乡文安宫便是这个例。根据文安宫的文王爷事迹，是在东朝贞观年间，山东的济南府有一个高士，名叫做文宏，英年早逝，死后魂魄到处漂泊现形，受到百姓焚香膜拜。有一日，东太宗李世民由殿前将军何家出游，要渡江之时，忽然间江上狂风大作，东太宗彷徨无措之时，却发现江边的路边有一间小庙，庙内正中有石刻一个文字，马上向前烧香祈求，如果会当帮助渡江，将有丰收。祷告完毕了后，马上风平浪静，东太宗欢喜万分，封其为王爷。此外，洛江的文德宫是在雍正年间所创建，所供奉的文王爷虽然被认为东朝36位进士之一，但是伊的生日甲东港文王爷就无共款，是伫10月12日。伊还佫有一个区别，生日是6月17日。不过大部分的文王爷传说非常的共款，拢写的是东朝山东历史，有结拜金门，总共有36人，曾经救过东太宗，会当控制水。根据文王爷传说真实性如何，小弟探查东朝史书，找无文王、文王这两个名字。不过东朝曾经有人封为文王，就是东中宗的一个后生李重谟。但是东中宗的后生李重谟称为文王，但是参文王爷一点仔关系都无。文王爷甲浙江的文元帅传说有一挂相同之处。文王爷的信仰，足济学者认为是可能按浙江的文元帅演化而来。文元帅，是阮名庆，李祖玉，东朝人士。东宪宗之时，西元712年到756年，随着贵族人讨伐安禄山。皆有战功，但未成家立业就成天，被封为政府显扬威力忠贞王，相当于一个王爷。在南宋之后，文元帅信仰在浙江、温州、杭州、绍兴、嘉兴以及丽水等非常的盛行，要受王尊的祭祀活动。根据道宗地级上将文太保传，伊的信仰是经由道士之手，按温州传到福建的泉州甲建宁。根据流传的记载，文王爷信仰在泉州也非常的盛行，文王被称为文元帅。台湾有一座以文元帅为主神的庙宇，就是分灵关水那乡的敬阳宫。也阁有足侪地方将文元帅当作是镇守地方的五爷兵马中率领东营的元帅。道士咧做法之时，会调伊来守道坛的单兵。东港的文王爷参地级上将文太保、文钦是毋是同一个人？这个问题也阁需要进一步的探查。
上就是为大家介绍咧王爷，包括咱这文富千岁，嘛有可能是讲按浙江的文元帅、文太保演化甲变作是咱这文富千岁，这是佫另外一个记载。有正确无正确，我大家做判断。阿小弟调查资料，有的完整我拢写伫咱这剧本，呈现伫影片，大家来观赏。小弟做认真咧做节目，战战兢兢，袂使一句讲唔对。生完几年嘛袂使讲唔对，姓名嘛袂使讲唔对，包括根据啥物书册，包括啥物官职，包括啥物宗师，我影片我拢会讲。无我个人的意识，我无这样搞。